特區政府在北京舉行宣傳香港的展覽，有北京市民說期待去香港旅遊，同時希望香港市民多些去內地。駐北京記者陳卓康報導。特區政府駐京辦在北京王府井這個商場舉行主題展覽，介紹香港融入國家發展大局、開創新局面、京港合作等最新的情況。民眾可以用騎遊的方式虛擬遊覽西九文化區、 M 加博物館、星光大道等景點。有機會 會去看看，我知道那邊的美食也很多，然後那邊人才也很多，希望就是香港的人也能多來大陸看看，对我们的祖国多了一些了解。可以啊，可以啊，去拍拍照吃的东西还是挺开心的。 TVB 王家卫对，这些可能是我们这年纪的人比较喜欢的吧。亦都有在京的港人说已经三年没回过香港，现在也是计划下个月会回香港，然后去看一下这个巴塞尔的展，看一看朋友啊、家人啊，然后看看现在香港在经历了这个疫情之后，就是一个全新的面貌吧。新一份財政預算案就推廣香港優勢的工作定立指標，在內地的辦事處每年要舉行1500次活動。駐京辦說今年會盡力達標，深化香港和內地的交流。展示我哋香港咧，就係一個中西文化匯粹嘅地方。咁我哋希望透過呢啲林林種種嘅一啲嘅展示咧，可以俾我哋內地嘅民眾知道咧，我哋香港最新嘅現貌係點樣，同埋咧希望可以透過呢啲展覽咧，吸引佢哋咧親身去香港去睇睇。展覽未來一年會喺唔同內地省市巡迴舉行，下一站就會係新疆，向當地民眾介紹香港嘅最新發展。無線電視駐北京記者陳卓康報導。